各位346团队的伙伴们，现在好，我是大千老师。今天呢，很轻松的跟大家分享一个主题，叫做别让眼睛和耳朵出卖你的心。我想大家都知道呢，要在各行各业成功呢，都是99%的心态加上1%的技巧。只有正面的、积极的、很好的心态，你才能够接近成功。而重点是呢，我们人有2个器官专门在接收负面的讯息。眼睛呢喜欢看负面的，耳朵喜欢听消极的，导致于99%的人呢跟成功呢是一辈子没有办法画上等号。不相信呢，你想如果隔壁老陈呢，那得到了好人好事代表，你可能帮他拍拍手，隔天就忘了。如果老陈呢跟对门老李的夫人呢有一腿，哇，你可能呢这个终身难忘，而且呢还一传十，十传百，对不对？所以好事不出门，坏事这个传千里。所以这是人的天性啦，喜欢看负面听消极。但是如果你要在美极客事业成功，那你一定要把这样的一个习惯呢给改掉。所以我经常有很多朋友说，报告老师我的朋友呢，他上网呢查了美极客公司，哇，我们公司都是负面的啦这个负面已经很严重了，还前面加个都是那有时候朋友这样跟我讲呢，我就自己呢上网去查了一下。那我平常很喜欢在 YouTube 看影片，在全世界最多人看影片的这个就是在 YouTube 嘛那我在 YouTube 上面呢搜寻美极客3个字，并且统计了前100则的影片。各位想不想知道结果呢？这个都是我收集的影片各位你可以看到这里呢总共有5个影片，1、2、3、4有4行，所以每一个是5是20是20个影片，1个、2个3个4个5个5个，所以总共有100则影片。各位，这100则影片里面你知道多有趣吗？我仔细的统计了一下这100则影片里面呢，负面的这个一个改入会费忘了报备一个再来第2页，好，第2页也有一个美极客有没有6万块有去无回这个负面，我等一下会跟大家说说为什么2个负面，其他你看都是正面的。刘老师的密训如何在美极客成功，刘老师团队内训等等，刘老师用扑克牌讲解美极客超级的制度等等，很多负面很多正面是吧？已经有再来这一页有没有负面？看一下没有，这一页都是正面的美好生活极致人生42分钟，这也是刘老师讲的嘛好，再来这边哇，这里一个大家觉得是超级大负面美极客在中国曾经被取缔过再来看看这边正面有点速读了，可以看一下。好，各位你可以发现从刚刚到现在几个负面，我们看了100则的影片，正面的96则，负面的4则。简单讲，负面新闻只占整个前100则的4%。所以各位，为什么很多人都说报告老师，我上网查美极客，结果都是负面的啦？可是为什么我都看到95%的正面报道呢？所以我想这里呢，我要跟大家讲一个结论，就是不论你在感情、事业、人际关系、亲子等等，我觉得凡事都是一样，多看正面所以这句话请大家跟我一起念一遍好不好我看正面我成功，你看负面你普通所以夫妻吵架也是一样为什么夫妻吵架有的人吵3天3夜吵不停，有的人5分钟就算了？因为他懂得想另一半的正面吵架的时候都觉得对方不可理喻，可你想他有非常好的地方，你看看帮你带小孩，帮你怎么洗衣服，帮你煮饭给你啦，或等等啦，或你老公你看看帮你出去买东西等等的或者平常对你那么好，解决那么事情所以各位凡事多想正面，这句话太重要了我们再念一遍，我看正面我成功，你看负面你普通。我讲普通还客气的本来要写失败，我觉得这样太消极太负面了，就写普通就好了。所以各位，其实你只要能够了解，你就会谅解比如男士关心的事情跟女士关心的事情本来就不一样，所以要站在彼此的立场去思考。好，所以接下来呢，那4则负面到底是为什么会是负面？那现在还是负面吗？解决了没有我想还是很多人这心里存在的疑惑，我想我这里慢慢跟大家说明。首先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美极客曾经被公平交易委员会呢罚了100万
这是第一个负面。其实我这样子场面哇，你们看过这样的场面吗？一盒一盒产品堆放在办公室里，这是新加坡直销公司美极客的苹果风味蛋白粉。当初向公平会报备再贩售，但之后却犯下其他违规。必须要用书面缔结参加的契约，同时要交付正本。那么呢，这个公司它是用这个可以用线上入会。我们第四案特别规定不能用电子文件为之。违规事项不止一桩，美极客原本报备入会的会费1000元，却默默改成500元，没有告知公平会。再来加入会员是要用纸本，但是美极客却采用电子资料登记入会，而且被抓包开卖2样没有报备过的商品也挨罚，总共被罚了100万元。资料内容或者文件有变更的时候，要办理变更的报备，如果没有的话就要处罚。业者发布新闻稿回应，强调调低入会费用是因为对会员有利，才没有向公平会报备。至于没有用纸本，是因为不知情，之后有请会员补交资料。至于没有报备就开卖的商品，业者坦言，因为在试卖期间一时疏忽，也不满。好，负面新闻第二则来，6万块有去无回，坑直销公司诈骗。好，我跟大家说明他的3个原因，我来跟大家讲，什么叫奖金日结变月结？当时我们全世界目前不论是中国、马来西亚、新加坡、印尼、香港，我们都是日结。简单来讲，只有一个地方是月结，就是台湾为什么？因为台湾有公平交易委员会，公平交易委员会为了保护消费者，有一个30天的鉴赏期。所以各位，你没有办法今天做的业绩明天给你钱，万一你鉴赏期不喜欢拿来退货怎么办？所以这个是非不得已，日结一定要改月结，不然就不符合法律规定那第二个，半价购买，这是优惠期。刚进台湾的时候呢，规定会员呢，未来成为会员以后，你可以半价购买，可是那个是优惠时期。等到正式优惠时期过了，就恢复原价。这个也被这个新闻报道。那再来订20盒6万却血本无归，主因是我们的销货量太好，我们有一段时间是缺货的，所以他没有拿到货。请问现在还有人没拿到吗？大家所有订货的通通拿到，除非你搬家公司找不到你，对吧？好，还有一个是麦捷普瑞，这新闻自己写错了，怎么写成捷麦普瑞呢？这个记者也要自己做个功课难怪现在有人调侃记者说，都跟小孩讲了，好好念书，你现在不好好念书，长大当记者。好，那为什么会改名 Magic Life？ 原因是因为本来呢，台湾分公司是由一位马来西亚李先生来开分公司，那因为他的合约呢跟公司产生了这个口角应该是有合作不愉快的地方，所以呢他也不把麦捷普瑞这个名字还给公司，所以公司因为麦捷普瑞被他注册了，所以我们就改名 Magic Life， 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因为大家晓得呢，美极客呢它是做全球市场，那全球市场呢，麦捷普瑞的原文是Maju，是马来语，英语系是听不懂。那我们 Magic Life 呢这个叫喝跳个北跳江，是吧？以后如果做这个国外市场是一个这个魔法的奇迹式的生活所以各位你可以发现，这个都不是美极客故意要坑直销商，而是都是法令的问题或者优惠期的问题，可是新闻记者不晓得，就这样子就爆出来了那当然最主因爆的原因，我猜想也是这样，因为美极客刚进来不到半年多吧，一天做了将近1亿新台币的业绩，好多各家直销公司的纷纷这个靠拢跳槽，也引起很多人就去密报啦等等的要故意找我们麻烦啦。他要像我们制度产品报备有什么麻烦，负评越多他就能够攻击我们，他们的人不会往我们这里跑后来证实是没有用的因为这些消息过去之后呢，我们美极客还是蒸蒸日上人都是每一场招商会都大爆满的好，那再来宣称疗效在网站上，后来我们看了一下，那个不是官方网站，是会员做的网站，只是做得太精美，还把这个美极客 logo 做上去的所以这不是官网因为它上面写的我们的产品可以淡斑就因为这2个字又害美极客被罚了100万好，那最重要的是这个好，那因为这个是发生在2017年的3月底4月初，因为美极客在当时在中国还没有拿到所谓的直销牌照而偏偏呢有些人呢耐不住性子，很多的直销商呢就往中国跑，结果短短半年做了100亿的业绩，而且 run 了大概有50万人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当然就被广东的警方取缔了那其实这不是我们这个老板要在那个时候那么早进去但没有关系，中国有牌的90几家，没有牌的上几千家
那为什么打老虎不打苍蝇呢？因为我们的业绩特别好所以就在那个时候被广东警方取缔。好，那过去了没有？过去了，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正式的拿到牌照，那就等官方宣布了这个是有关于去年3月份有直销商呢在没有牌照的时候偷偷的就到广东开大型的聚会而被中国警方取缔的一个新闻OK， 所以各位，让我们来总结一下这4则的所谓的负面。第一个负面是没有牌照，有限大肆运作被取缔解决方案，今年大陆已经拿牌，就等待中国官方宣布了。第二个，产品销量猛爆，供不应求，缺货将近1年。其实我们可以，老板那个时候呢，可以去到处买其他的产品来这个取代，可是老板坚持不用2流产品，也因为这样造成很多人缺货，这是最大的2大负面。好，那我要跟大家讲，这个负面解除了，因为我们有牌了，这个负面过去了，因为销量猛爆。其实我有时候想，你做一家公司是要做卖那个产品卖到缺货的公司，还是要卖仓库里面呢堆积如山，要多少有多少，都即将过期的？你要做哪一种公司？这个见仁见智，好不好所以各位，也因为我们产品缺货缺货了好几个月，将近1年，在这个时候很多的冒牌货山寨版的就来了。所以我们经常讲树如果没有树皮必死无疑人如果厚脸皮天下无敌，对不对？各位，你看看这家公司它的钛什么名字不好取？为什么要取名 Magic 钛呢？为什么那么多公司做钛，它的名字都要跟 Magic 有关系呢？为什么他们在宣传的部分都说我们的钛不比美极克差哟？甚至有人呢堂而皇之的说其实我们的钛跟美极克是同一家工厂这个我想是笑掉大牙跟笑破肚皮的啦。如果跟我们同一家工厂，我们的工厂就生产给我们就好了，干嘛要缺货那么久呢？所以这个是别家公司的钛，那偏偏取名叫美极钛那还有人呢取名中文的叫美肌钛什么名字不好取？为什么一定要 Magic 翻译成美肌？原因都是美极克的钛实在太出名了，效果实在太好了，卖到缺货，卖到翻好，那再来报备入会费1000块，只收500。这个什么3轮车跑得快，要5毛给1块，要5毛给1块也得罚那再来线上报单没有填申请书这个是因为台湾的法令跟新加坡不同，我们已经依法修正了。再来日结日领改为日结月领，如果继续日结日领才会被罚更重，因为台湾公教会规定必须要日结月领，所以全世界只有台湾这样，剩下美极克所有其他全球各地的会员都是日结日领的。再来，官网有疑似淡斑的字样，涉及疗效，经查这是某一群直销商做的非常精美的网站。再来，半价购买造成新人不愿意加入，而且老朋友无法升级。各位你想想看，如果你加入一个 VIP， 所有产品都可以半价，谁愿意升级 MB 这个试验你做得下去吗？何况这个是因为当时有个所谓的优惠期，优惠期型过了当然得恢复原价。星光3月的周年庆打5折，难怪周年庆过了变成恢复原价，你去骂他吗？喂，我朋友上个月来是5折，现在怎么可以给我8折呢？那这个就是不合理了所以各位总结这些所有的负面新闻、负面原因，其实就2个嘛。第一个就是我们缺货，第二个就是新加坡公司呢不熟悉台湾的法律这是最主要的2个原因。所以各位，其实这个我经常讲我从正面去看这样的负面新闻因为这些负面新闻说真的，在去年呢对美极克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打击，2017年很大的打击，尤其是缺货，大家等了好久，等到地老天荒，望眼欲穿那很多人急着要喝钛，急着用钛再加上不符合台湾法令呢，只要一点点的这个罚款，其他直销公司群起攻之因为我们的业绩真的太好。可是各位你知道吗？经历这样的事件以后，我是用正面来看它，因为呢，我们以前听过这么一句话：如果一个企业它经历了毁灭性的灾难，却依然屹立不摇的话，那么这个企业呢，它将具备永续经营的能力。我很多朋友呢都在建筑业界那 A 建商说他的房子最牢固， B 建商也说他的房子最好。那到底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谁的房子好呢？很简单7级地震一摇过后，像当时的921大地震那倒的就是不好嘛，屹立不摇的就是好嘛。所以各位，其实有很多的公司它可能成立半年1年，它没有经过这种毁灭性的灾难，
你不知道这个老板呢他的能耐在哪里。尤其很多台湾的直销公司，老板遇到一点点困难，一点点挫折，不是躺下就是趴下。反之你看看美极客的老板我们的那个王总裁，他经历过那么多的事情，屹立不摇。光是缺货几百万笔，他每一笔通通还你，通通寄到你家里，甚至有人搬家了还打电话问他搬到哪里去，我们要把货还给他。所以各位，很多人说哇，去年很多负面，我刘老师看到的其实是正面，因为我非常清楚，一个企业如果有历经毁灭性的灾难还能屹立不摇，这个企业真的是不得了的是不得了。所以我特地呢用一点时间跟大家说明这个负面何来那现在又负面已经不在所以我们台语讲一句话叫做怕等秋骨等得用什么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手呢骨头呢不小心摔断了，等它愈合的时候，你骨质疏密度你的骨头更强韧的所以很多朋友喜欢做新的公司，很危险。为什么？因为新公司有时候遇到一些挫折困难就没有了。那美极客虽然是新公司，在台湾只有2年，可是他已经经历别家公司30年才会遇到的事情各位你去想，如果一个2岁的已经有30岁的成熟心智，这个人以后那个成就会小吗？所以特地啦跟大家说明，不要再说网络上都负面了。各位想想看，这些负面全部都过去了，全部都解决了，已经不再是负面了，化为正面，就是只有我们可以度过那么多负面，未来它是千秋万世的这个永续企业。所以各位，自信呢是来自于认定，你要认定这家公司它所度过千锤百炼的一切。全世界最强的力量就是相信，绝对不要边做边怀疑，你一定要全力以赴相信就全力以赴，选择就不要怀疑，相信就全力以赴。一脚踩刹车，一脚踩油门，不但原地不动，你这辆车子也会坏掉的。所以今天呢，特地跟大家这个轻松的来聊一下，什么网络上都是负面的，应该怎么看待最后竭诚的还是欢迎大家来加入我们346团队，你会发现你是非常非常的幸福。我是刘老师，竭诚的欢迎您加入346团队。感谢大家时间，谢谢。